luck 不能发 F 的音哦，发 F 的音就是。boss 要翻白眼，他没有想要接，这个洞挖了它不跳。我没有那么傻，好不好？好，来，这个是1号麦克风，2号麦克风，把它放进去。然后放进去之后呢，你们再拿一只手机哈，开那个叫做音效罐头音效音效罐头要去哪里搜寻？你说 YouTube APP 之后音效罐头，然后我们待会下载 App 就对，快点下载。那待会我们就会弄成综艺节目的效果啊，哦，就会有那个音效啊什么微博对啦，音效罐头。好。1号、2号麦克风进来，等于是4组麦克风接成功了。接下来我把麦克风送进去，来凤腕，一次可以给2套那个2套手机用哈，可以给2套手机用。那这里接监听哈。我会了。没有呢。音效罐头呢？罐头音效 APP 里面。罐头 Google 商店音效。随便。谁在监听啊？能不能听一下？现在声音又改了。帮我打开，我来看。来，我看。这样好听吗？刚听我寒夜里好小飘过。有趣的音效，来个有趣的音效好了。安装音效罐头，随便抓一个，反正就是音效。你用啊，反正就是那个。我知道。有听到鸭子叫吗？有。你这个哦，它原本就有自备吗？对，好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如果要自己加音效进去哈，哎呦，500种。好，现在不讲话哈，有很多。现在不讲话哈，现在不讲，我来录音哈。画山画水画荷兰，拉东拉西拉地赛 ，boss 拉地赛，愈拉愈精彩。好，那就存进去了哈，那我们就把它叫出来。弄个耳机来。